哎呦我的妈！哇！你能快点杀！杀一个人，知道吗？干啥不行。哎呦我的妈！再让我干什么？下哥，我给你准备了螺蛳粉。有人。哎呀！有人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。你别笑。有人。完了！点衙门投降了，人头哇！太小了，来点大的。你别笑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妹子呢？姓稱嘛，我教佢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娘！娘！哎，娘！哎呦娘！